对方只是一声喇叭引爆冲突。我李耀行人啊，怎么样？我没有把你给我扒一顿，我要右转而已啊。那你干嘛扒我？提醒你一下，我不会是扒嘛，你在凶什么？对方只是提醒，但其实似乎无法接受。李正宪断开，不停鬼打墙。李耀行人，你干嘛还要扒？扒一声而已。那你不用扒，你不能扒，我没有违法。那你在凶什么啊？你们不要吵，叫警察来，OK？ 你叫啊！好啊！来靠边停。两人就这样在路口你一句我一句吵得不可开交，走吧的骑士将影片泼往讨拍，没想到网友一面倒，狂呛原po小题大做，按一下喇叭而已，还要弄到报警，真的苦了玻璃室大人。我眼皮起也很火大，黑色宾士违停红线挡住路，驾驶指示要通过。过不去啊！但是我真的过不去，有绕不过去，没有绕不过去啊，这边。那你没办法开过吗？我刚这边有车啊，我没有办法开过啊。所以呢？ 所以请你前进一点啊！情爱一声喇叭提醒，对方直接冲到车窗前，语气凶狠呛下女驾驶，车上还载着孩子，怎么无理还比较大声？哦，停着怎么了吗？你没办法倒车吗？干嘛那么凶啊？因为你这是红线吧？你停举啊！ 不是我只是想提醒你，停举吗？按喇叭初衷只是提醒，不是挑起冲突讯号。其实根据道交条例，汽车在特定情况下，如超车或预警及危险，才能按喇叭，不得连按三次，每次不能超过半秒。路上的安全和谐，不是靠声音大就赢了。记者叶文、林雅乔，新北报道。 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甜蜜柚饼，对，我等他。对。 一家人出游到奋起湖，绕了好几圈，终于看到停车场有人要离开，排队等车位。你最好是要回转而已哦，我等很久了。对象突然一辆黑车切入，让排队等车位的女乘客傻眼。他如果去停，我会讲他。 哎，太过分了吧！红车要离开停车场，黑车前后狂撸，还卡位卡在排队车子的正前方，疑似强行插队，双方抢车位爆发口角。我刚刚在这里排队，我摆着过呢。黑啊，白水啦，白水我请垮掉啊。没有，我拍圈，我要拍两千，我们拍三圈好不好？拜托，真的，超没礼貌哎。 不管排队的民众，黑车驾驶应声声停车，网友直轰真的很没道德。回到现场，车位真的一位难求，不少人停在路边等车位。超过11点可能就有点困难。 游客表示，车位真的不好找，但如果像这样，明明排队等车位，却又被切入插队抢车位，恐怕 keep open。停车问题到底是看到的先赢，还是先停的先赢，让驾驶实在很困扰。记者侯国文，加一报道。我是陈志根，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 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三合院夜里突然一阵暴动，一群恶煞手持球棒对准一名局医男子，八打一乱 K 猛砸，拳打脚踢。 男子被打趴，躺在水台和机车之间，尽管他不断道歉，但这群恶煞仍不停手。 听到声音啊，在打人。嗯，啊，在的追赶啊什么？男子整个人被打到头破血流，而冲突起因原来是他跑到前女友住处找人，引发对方现任男友不满，因此找来七个朋友拿球棒狠狠修理，最后全被依伤害、毁损以及妨害秩序罪嫌送办。获报后立即将相关人员查缉到案，全案已请台湾彰化地方法院审理。 台中也有人嚣张拿出球棒跑去咖啡店大肆破坏，深夜10点多，两名男子从黑色轿车下来，冲进咖啡店前台砸毁店餐机器，随后马上跳回轿车火速逃离现场。下车就砸，然后就走了，过程不到3分钟，还有留到1分钟。已锁定两名嫌疑人，激起追缉中。咖啡店自称没与人结怨，莫名被找上门，将对嫌犯提告毁损。到底这两人是基于什么动机来砸店？警方已经锁定车牌，要将他们追缉到案，厘清 真相。记者陈胜文，还是新闻上韩彰化台中采访报道。我是方燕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燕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
凭什么？你算老几？男子气冲冲跑到住家门口，突然从口袋里掏出一把锐利武器，闪闪发亮，竟然是一把刀。只见他大力朝向住户挥舞，吓得对方赶紧往后退，手不停颤抖，连手机都拿不稳。你拿什么啦？那个真找不到你。你拿什么？哇，拿刀子哦！男子依旧不罢休，又将刀指向住户，眼睛死死盯着对方，迟迟不肯走。被害人简直不敢相信眼前情况，好在有大门挡住，才没有受伤。但如今每天活在恐惧中，只想赶快搬走。我就问他为什么要踹我们家门，他就是问我说为什么我可以住在这间房子。越来越激动，他就拿出刀子，然后说是要砍我。这都很惊恐啊！其实他也有对过其他的住户。事发就在新北市土城，警方调查，嫌犯跟被害人过去就有嫌隙。被害人控诉六月。愤时，嫌犯就拿砖头砸他家门，想不到过三个月，嫌犯突然又猛按门铃踹门要他开门，为了自保只好拿出手机拍摄，但这举动瞬间惹怒对方，嫌犯且掏出预藏的水果刀恐吓，只好急忙报警求助。两姓男子有做事恐吓攻击的动作，进行严正告诫，全案依恐吓罪行移送新北地检侦办。双方究竟为了什么事而闹翻，还有待警方厘清。只不过本来能好好谈，却用刀子来解决，不管如何就是不对。记者黄天耀杜鹃新北市报道。我是陈志根。从踩在风灾的摊方断桥，到卫星云图背后的天气预报，棚内棚外的采访播报经验持续冲击火花，督促我报道真相。更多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哦。